因为我是属于那种比较浅眠的，然后只要一点点声音，我可能就没办法睡觉。然后尤其他又打呼，我即便塞了耳塞也都没有用，然后就整夜这样子，然后困扰很多年了。我就觉得说，那你刚好有接触到一个这样子那么好的产品，那你就使用看看。使用一段时间之后，几天，然后1周、1个月，怎么觉得他的呼吸的那个就是打呼的状况，确实真的是改善了。然后再来就是变成他自己精神状态也整个都改善了。我觉得这样子的现象的话，就是一个好现象。我说那你就是持续使用这样子，对。